我是微笑麦麦，这一站我们来到屏东市区，带你来吃一间屏东夜市里的百年老店。主食我点的是萝卜麻酱面，我觉得麻酱很香啊，它的萝卜其实都是菜包啊，就是菜包加上麻酱面，我觉得非常咸口。我超爱搭配炸馄饨一起吃，它外面的皮本身是很酥脆的，但它一口咬下去，肉馅是很扎实的，而且里面的韭菜味还蛮香的。一定要点一碗馄饨汤。这个汤好鲜哦，而且里面非常多料，里面有馄饨、炸馄饨，还有鱼丸。它的馄饨的肉很鲜甜诶，然后它的皮非常的薄。炸馄饨它是外面酥酥的口感，但是泡在里面，它的皮就变成软馄饨的感觉。鱼丸是很扎实 Q 弹的，鱼丸的香味非常重。喜欢这一站的味道吗？记得把它收进口袋。它是福记馄饨，我是微笑麦麦，不要忘记追踪我。下一站继续寻找微笑时刻。